好好想想，一个多月前的某个早晨，你有没有在剧烈的头痛中醒来？你发现自己一身不整，你根本想不清楚头一天喝了多少酒，去过什么地方，谁在一起，做过什么事儿。事实证明，你怀孕了。快说！送我回房间的那个王八蛋到底是谁？谁是你在喝醉之后最想生孩子的那个？我一直说不要不要来着，我怎么拦都拦不住啊！你是小明，小小，我很善待女人的，别担心，你听我说，我最喜欢听你吹。律师，你干嘛？我说别冲动啊，别冲动！死鬼！不要在人家等了，是你狂野，不是我狂野，我忘记是谁狂野。特别是我在上面的时候，那个表情，那个动作，太给力了，太销魂了。别说了，在事业上你绝对是个高智商，在感情上你就是个弱智。I'm proud。我的孩子 ，It's yours。我妈知道吗？我已经做了充分的准备，嫁你，你不会后悔。我会是个好父亲。What？ 我现在不想谈恋爱。我只想做个好妈妈。我居然有双胎记了，小子，我屁股上有只蝴蝶。